这是装饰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二第66首诗，山石，韩愈。山石，韩宁。山石落家兴金碧。黄昏到西边好后悔，心动就该先一脚，把脚也带几株灰，竟然剥皮混瓦红，以后来叫苏江西。破窗花谢地更欢，昨日一朝把我记，夜深情歌别停转，情歌啊出岭光日晖，天明到起雾都落。春日过客江阳飞，山河甘披云南望，时间相恋该什味？东流且将不甘心，水仙结结风吹。人生一处足可乐，起别角色为人机。家在我当一山主，安得之乐不敬归。完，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